很多人把排骨买回来不是清炖就是红烧，早就吃腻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不一样的做法，学会了全家人都会夸你是大厨。把排骨冷水下锅，加入葱姜，再放点料酒去腥。每天都在很用心的教做菜，只想要一个小红心鼓励一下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把煮出的浮沫撇出去，焯水之后捞出，装入盆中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放入葱姜和干辣椒炒香。好吃的关键是加入这个酱烧汁，既能上色又能调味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再放了。炒出酱香味后放入排骨，接着把排骨翻炒均匀，再加入半管啤酒去腥增香，软化肉质，然后往里面再加入开水没过食材。开水能让肉块表面的蛋白质迅速凝固，锁住肉里的香味和营养，所以加开水炖出来的肉会更香更好吃。盖上盖子，小火慢炖一个小时，时间到了再大火收下汁。排骨这样做真的太香了，再撒上一点葱花和白芝麻，美味即成。排骨这样做酱香浓郁，肉质软烂又入味，招待客人也非常的有面子，真的是太下饭了，喜欢就赶紧做给家人尝尝吧。